追捕放妖以来，捉到的第一个活口，好好审，务必让他招供。记住，别施以重刑，千万不能让他自尽。遵命。头儿，殿前司要来提这个犯人，幸亏等你们指挥来了。他来提犯人。 此犯事关重大，我不能教育你们殿前司处理。顾副使，您这可就有些过了。我们殿前司杨都虞侯的亲笔信，难道还调不动区区一个招摇撞骗的犯人？顾某如果没有记错的话，殿前司狱管的可是三司诸肆犯徒以上的重罪者，区区一个招摇撞骗的犯人，何至于劳烦崔指挥？ 深夜打架呀，顾副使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们劳累了小半个月，前脚刚抓人进司，后脚你就来调人，我还想问你是什么意思呢？你给我闭嘴！这里没有你说话的份。这个人犯，今晚我是一定要带走的。 顾副使，你可别敬酒不吃，吃罚酒啊！